欢迎大家参加爱尔影音制作有限公司2022年的尾牙聚餐餐会。那今天因为疫情的关系呢，所以由老板来亲自举办，员工们就放松好好的来吃就好了。鼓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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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呢，所以我们今后派各个单位的代表、主管代表级的人来去出席，我们就不让全公司的人一起来冒险了。第一位首先介绍的是我们那个旅游企划部的主管。大家好，我是旅游企划部的主管吴一。掌声。接下来第二位出席的主管呢，我们来欢迎剪辑部的主管001。大家好，我是剪辑部的主管001。因为因应防疫期间，所以就不让其他同仁出席。对对对，所以过去一年大家辛苦了。我们今天就是在2022年的1月20号这一天举办了一个尾牙的餐聚，派公司里面的主管级人物来出席就好了。请问主管可以代替部门同仁抽奖吗？我们没有抽奖这个环节，不好意思啊。我们今年举办尾牙的位置是在华泰大饭店集团的旅子餐厅这边来去举办的。那今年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是我们原本要邀请的像碧昂斯啊、艾黛尔这些去年的邀请名单，今年他们公司还是表示说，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他们还是不想让艺人出国去冒险。我想说今年可能有一些厉害的表演，今年可能没有，我们今年还是会让员工来表演。我很期待剪辑部主管的表演。我先走了。所以真的很遗憾啦，就是去年没有办法邀请他们，今年也没有办法邀请他们。那我们今年呢，就是好好的来这边用餐就好。那今天呢，我们为各位准备的餐点就是一个四人分享餐，就是三个人吃四个人的分量，代表说你们在过去的一年当中，用三个人的力量做了40个人的工作量，辛苦大家了。我们同仁只有三个人吗？你是不是露馅了？我是说那个主管们啦，就三个人，三个部门，对对对对。好啦，我们就是用餐，我们等下之后再来进行那个颁奖典礼的部分。我们现在点的是四人分享餐的部分，它就是一整套的 set。我们只有一个地方有做升级啊，就是它原本它的前菜的部分是烧烤酱炒软丝与柠檬香料油，然后这个部分我们把它升级为烤全鸡沙拉，它做的是凯撒沙拉，然后还有它的面包，然后面包它有搭配那个 mozzarella cheese。第二个上来的是主厨特制例汤，那个南瓜浓汤超级好喝。平常喝南瓜浓汤通常都是用粉在熬的比较多嘛。他说他的南瓜浓汤是用什么？台湾南瓜跟日本南瓜去熬的，就是两种品种，然后用鸡高汤熬的，看起来好像很厉害呢。哇，主餐全部一次过全部上来了。我们今天的主餐很丰盛，第一个是驴子特制香料厚切美国热眼牛排。哦，不错，你这口才。这个牛排上面他说有两个部位，就是一边是老饕的口味，然后另外一边是纽约客的口味，看起来很丰盛的样子。然后另外一个是意大利面，奶油菠菜鸡肉水管面。对，然后他把那个菠菜打得很细小很细小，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我刚刚说的，就是我把那个 squid 那个鱿鱼把它升级成香料烤全鸡。他烤的蛮入味的。老板不是应该要吃鸡腿吗？我们今天是要慰劳员工，所以我们让员工一人一只鸡腿。明天的时候你们自己再慢慢加油哈。我刚刚突然发现一件事情，他们家用的刀跟我家的牛排刀是一样的，传说中刀剑的 LV。 对，来，我们来吃牛排，沾一点点海盐就好了。我先吃那个纽约客的部分。你吃牛了吗？吃。你的表情太浮夸了。你知道这一整顿多少钱吗？他三人分享餐是3280。3000多块吃这样子超划算的，3280再加一成的服务费，四人分享餐。一个人不到1000块，你吃这样子的牛排，对啊。我们今天是吃中午啊，晚上过来的话，我觉得气氛会更好。主餐的部分我们已经全部吃完了，接下来就是最后一个甜点的部分了。这个是波士顿派，好像是这里的招牌之一。然后它里面它有放一层的卡斯达酱。好，你们各位同仁们请先享用哈，在享用的同时哈，请注意一下台上那个老板的致辞。台上老板要表演了吗？老板没有表演。老板练了一年的棒壳舞吗？
好，虽然说2021年哈，我们依然是在疫情中度过，本公司甚至是在疫情期间呢，2021年的五月到六月份这边有疫情的升温，我们面临的前所未有的挑战，但是我们还是顺利的撑过去了，我们是在逆境中成长，感谢各位主管们辛劳。你是在看致辞稿吗？对啊，我在看稿，我有写稿哎，我很认真。你这么慎重啊？嗯，然后我们这种干话也需要致辞稿。我们会计部的同仁们都已经结算了2021年的业绩。虽然说2021年我们面临一个非常非常严峻的挑战。请问一下，会计部同仁在哪里啊？啊，转人兼职啦。老板好心，因为你知道疫情现在很辛苦，所以就是老板要自己兼职多工。但是在我们同仁们不懈努力的情况之下，我们还是顺利的达标了。那2022年呢，我们公司这边会提供给各位同仁们更好的福利。首先就是我们会在一月底的时候为公司添购一台 M1 Max 的顶规笔电，价值180,000给我们剪辑部的同仁们使用。太好了，我代表各位同仁向老板表示感谢。那一台不是老板自己用吗？那个是公司资产，所以就是谁来剪辑就谁用，不会是老板专属的电脑。那旅游企划部用得到吗？旅游企划部用平板就好了。之前不是送过旅游企划部的主管一台 iPad 吗？他们吵什么吵？我们是小部门，是不是？你要立其器，你要给他们可以用的工具。你是随时随地可以用 iPad 来去查询，你不需要这么强大就浪费，你 overkill， 你知道吗？那我希望我有顶规的平板跟手机。Shut up。没有人在老板致辞的时候一直在打扰的好不好？因为我身兼老板娘，所以可以打扰。我可以立刻 Q 身份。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公司也会在二月的时候进行办公室的装潢的施工，提供给各位员工们更好的办公环境，能照顾到大家的身心灵健康。那这个新的办公室里面，我们会增加茶水间，然后接下来呢，我们也会把各位同仁们的桌子、办公桌全部升级为升降桌啊，电动升降桌。不会是手动的吧？员工自己抬，自己搬。所以各位，你们就自行的去增加你们的工作时数哦，这样才匹配得上那个电动升降桌的部分。请问旅游企划部有桌子吗？旅游企划部有啊，我们现在有第三张桌子是预留给旅游企划部，只是因为旅游企划部是比较 free 弹性上班的，所以他都不在办公室里面。哦，那至少要有沙发吧？沙发也会添购。你现在是，请问现在是以老板娘的身份还是旅游企划部的身份在讲话？模糊，你身份很模糊、欸。对，我现在身份有点模糊。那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也会在2022年去评估一个新的企划专员哦，来开发一些新的业务，就是来分摊一下我们那个企划部主管的一些工作内容。因为企划部主管工作量很大，我希望你聘请新的员工来帮我分摊工作量。你们两个的眼神是什么意思？好，所以就请各位员工们敬请期待哈。在这里也要谢谢各位观众们还有各位厂商们的支持，所以我们才能够在2021年在这么险峻的情况之下还能够顺利的达标啊。但是计划总是赶不上变化嘛，我们还是在2021年的时候突然就租了新的办公室，然后2022年的时候又要装潢，所以在2022年的时候也请各位的观众还有厂商们继续的支持我们，谢谢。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进行颁奖典礼了虽然说我们在去年面临了很多的挑战，但是还是有为各位准备年终奖金的部分。旅游企划部主管在等待中，我后面有100多位同仁，可是为什么会让账单在这边？旅游企划部不收账单哦，账单一起颁给员工。我们今天派出了两位主管嘛，真的两包哎，一个是来，我们先颁给这个旅游企划部的主管今年的年终。我怎么觉得有点薄哎？那够分给我后面100多个家庭吗？你后面有100多个员工是不是？对，有100多个家庭的生意都靠这一包哦。然后这个是剪辑部主管的年终，谢谢。快打开来看。你笑啊！你在笑啊？我是觉得有点不妙。对啊，为什么那么薄？先打开，金额的部分会在明天汇入。好用心哦，还做了一个。有没有？很用心的，谢谢谢谢老板。然后老板娘把那个旅游企划部那个拿一下麦克风。旅游企划部的可以给大家看，来来，旅游企划部准备离席哦，我要离席表示抗议。旅游企划部冷静一点好吗？来，老板娘，这是你今天年终2件 No Face 外套。我刚有说过，我后面有100多个家庭。没有，你先要切回去老板娘的身份。哦，切回老板娘身份吧，是 OK 啦。但是我刚才看到下面，为什么有99.999个月？就是一辈子跟老板在一起。
请帮我撕碎那一张。什么烂东西？不错吧？很庞大的年终，应该是所有员工都会撕掉的一个年终。老板娘的年终是99999个月，这已经是我们本公司可以拿出来的最大诚意了。谢谢。请不要拿来跟长荣航运比较，谢谢。所以我们今年的年终尾牙就在这么温馨的时刻当中结束了。最后我就是问一下大家有没有准备年终的表演，因为如果有的话我可以考虑加码一下。我们先请旅游企划部的主管。对，因为大家都不相信老板的加码有什么东西，毕竟我刚才都已经领了终身成就了。你是终身俸哎、欸？对啊，我的终身俸都已经领了，我还有什么东西可以领吗？那个剪辑部主管有没有安排什么特别表演？原本就是坐等看表演而已啊。那就加码的部分老板自己收下了。你可以先给我们看加码是什么吗？我们最后再确认一次，就是剪辑部的主管有没有安排任何的加码表演？我真的很想现场看棒壳舞。没有办法，这个会太强人所难。没有办法，今天没有带妆过来。OK， 那员工自行拒绝加码，好，那就没办法了。我还是有点好奇，加码了在这边。第三包红包，不会里面又跟我这张一样吧？两辈子的终身，来来来，到下辈子了。认真的加码。旅游企划部安排了五六个表演。啊，这个是我们除了年终之外，另外要给零零一准备的奖金，就是今年额外的一个奖金。因为去年年底很辛苦嘛，我们在 tax season 的时候一直加班，所以这个是额外的一个奖金，给你的。谢谢，谢谢了。老板娘，老板娘拿什么？老板娘要什么？我现在是旅游企划部主任吗？切换，你现在接下来你就是老板娘的身份了，好，切换不回去了。好了，那今天年终午宴就在这边。那在这边也要特别感谢驴子餐厅的招待，让我们有这么丰盛的一顿年终午宴大餐。所以接下来2022年，就两位主管们还有老板娘，就继续加油喽。谢谢，拜拜。反正终身俸都领完了，我要加油什么？他现在一脸失落哎，他。